大家好，今天来给大家说一下，当我们的这个冰箱呢不使用的时候是带电好还是断电好？我们很多人都搞不清楚。今天简单的来给大家说一下，如果我们的这个冰箱呢不使用，冰箱里面呢没有放任何的东西，这个冰箱我们有些人一直都是通电的状态，也有的人呢把这个冰箱给它断电了。来说一下我的看法，当我们这个冰箱呢不使用的时候，把这个电给它关掉。当冰箱里面呢不放任何的东西，我们把这个电最好给它关掉，因为把电关掉之后呢，它能起到一个这样的作用。冰箱里面呢，它里面供电的时候都是一些电子设备。当这些电子设备呢，它通电之后，它一直都是工作的状态。这时候呢，这些电子产品呢，它就会出现老化、绝缘呢变弱的情况。我们的电池配件出现这些情况之后呢，降低了这个冰箱它的使用寿命。我们这个冰箱第二点，如果不使用的时候一直带电，它也是费电的。我们冰箱里面呢没有放任何的东西，冰箱不使用的状态下，如果一直给它通电，我们这个冰箱你把这个温度调到最弱的时候，也就是温度最高的时候，大家看这时候呢，我们的冰箱虽然说它没有达到制冷保鲜的效果，但是呢，这个冰箱里面还是有一部分电子元件在工作，比如压缩机里面的电容，还有呢我们冰箱上面的这个灯泡，它都是在工作的状态。这些都是会费电，会损耗一部分电量。所以我们冰箱呢，如果不使用的情况下，最好把这个电给它断掉。断掉之后呢，让我们的冰箱处于静止而且呢平衡的状态。不要把这个冰箱呢放在倾斜，也不要把这个冰箱我们给它倒过来放。我们一定要让它呢保持静止，保持平衡的状态。冰箱里面的这些异味很快也会被去除。当冰箱里面呢结了冰之后，这些冰它就会融化了。如果一直处于通电的状态，冰箱里面的这些冰块它不会化开，一直都是结在这个冰箱上面，冰箱里面的异味也是没办法去除的。所以我们这个冰箱呢不使用的时候，一定要给它断电，把插头给它拔掉。我们冰箱使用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发现我们的这个冰箱有这个知识，也就是1个月的时候要给这个冰箱断一次电，或者说我们2到3个月的时候给它断一次电。这就是我们的冰箱在不使用的时候一定要给它断电。一，确保安全；二呢，可以延长冰箱的使用寿命；三呢，可以提升电量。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